没事，听说打呼可能会增加一些疾病的风险产生，是真的吗？是真的哦。你是从哪里听到的而且你觉得为什么会影响到一些疾病的风险呢？可能是因为打呼就没办法好好睡觉，所以产生很多的疾病的风险发生吧。不管是打呼或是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它们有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低血氧。因为低血氧会影响到你身体的代谢，所以它进而可能会影响到一些代谢性疾病，像是糖尿病啊，或是心血管、脑血管疾病、高血压等等，或是甚至有些人会说会影响到情绪或者是你忧郁的情况哦。听起来有点可怕，那要怎么分辨自己的打呼已经影响到健康了呢？除了上次讲的用症状或自我感受来评估以外呢，还可以借由睡眠检查以及呼吸道评估来区分打呼或是睡眠呼吸中止的严重程度哦。所以别再轻忽你的打呼声，快来精灵预约吧。